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同事签约艺人，杨幂有热巴，韩庚有王一博，看到赵丽颖，眼光真好。大家都知道，很多明星成功之后，都会成立自己的工作室，并且会签约一些有潜力的新人，好好进行培养，从单打独斗，变成了团体奋战。然而，同样是签约艺人，杨幂有热巴，黄子韬有王一锦，看到赵丽颖，眼光真好。一、杨幂，迪丽热巴。对于杨幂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她本身就是一个人气非常高的明星，早在多年前就成立了自己的工作室。而在杨幂的旗下，其实有很多艺人的，比如张云龙、高伟光和张冰冰等等，其中最为著名的就是迪丽热巴了，人气一点都不输于老板杨幂，不过演技还没有杨幂那么好。希望他未来能有更好的发展呢。二、韩庚、王一博。要说韩庚，也是非常著名的一位偶像了，当年也可谓是圈内绝对的顶流，人气非常高。而熟悉韩庚的小伙伴应该知道，如今韩庚已经入股了乐华娱乐，成为了乐华的股东之一。换言之，如今他已经成为了乐华众多明星的老板了，其中就有咱们都很喜欢的王一博、孟美岐、吴宣仪和程潇等等，是不是不敢相信呢？三、黄子韬、徐艺洋。对于黄子韬，大家都很熟悉了，他也是圈内人气最高的明星之一。而关注黄子韬的小伙伴都知道，他本身也是老板，以后自己的工作室，而且还签约了好几位明星，其中就有咱们都很熟悉的徐艺洋。虽然没能在创造营2020时出道，却深得老板的宠爱。最重要的是，黄子韬和徐艺洋同台的时候，总是有一种迷之 CP 感。四、赵丽颖、张慧雯。对于赵丽颖，粉丝们应该都知道，早在去年，赵丽颖就成为了合颂传媒的合伙人，和韩庚一样做起了老板，也就可以说，张慧雯就是赵丽颖旗下的艺人了。要知道，张慧雯的发展潜力可是非常大的，是著名的某女郎，而且出演的作品也都非常火，以至于很多粉丝看后表示，赵丽颖这眼光是真的好，太棒了，期待张慧雯。对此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